这个少女刚刚举办婚礼就被帝国士兵强行带走，她的丈夫想要反抗，但却无能为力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媳妇被抢走。在这个国家有一条让人作呕的条例，苏格兰平民结婚当天，新娘必须献出初夜给英格兰贵族，美其名曰给新婚夫妇献上祝福。条例的颁布使得民不聊生。当时的英格兰王夺取苏格兰政权后，为了拉拢英格兰贵族，亲自给贵族颁布了享有新娘初夜的权利。男主威廉的父亲和哥哥因为反抗国王的暴政，最后双双饮恨西北。小小的威廉因此也埋下了仇恨的种子。父母被叔叔埋葬后，他也变得沉默寡言。这时一个小姑娘走了过来，摘了一朵代表祝福的花，亲手送给他时，威廉再也忍不住了，眼泪夺眶而出。那之后他被叔叔收养，与叔叔流浪世界。回来后，也许是命运的安排，他一眼认出了当年送他花朵的女孩，两人一见钟情，很快就陷入了爱河。威廉向梅伦表白后，两人互相许诺誓言，就私下偷偷结婚了。但他们的行为过于亲密，引起了巡逻士兵的注意。士兵接近梅伦，发现梅伦长相貌美，于是利用贵族的特权想要强行占有梅伦。这时威廉闻声冲了过来，打倒两名士兵后，快速拉着梅伦逃离。但是对方人太多，威廉为了梅伦着想，让妻子骑马先行离开，自己来断后，还约定在河湾见面。看着梅伦的远去，威廉没有了后顾之忧，利用矫健的身手躲过一轮又一轮的追杀。但他来到河湾时，却不见梅伦的身影。原来梅伦逃到半路就被士兵拦住了。梅伦被抓住后，由于违反了法律，直接当场被长官抹脖子。就在这时，威廉骑马赶了过来，看见梅伦被杀，特意滔天的喊，直接对士兵下杀手。村民们也忍不了暴政，纷纷反抗起来。很快在村民的联手下，几名士兵被他们全部击杀。威廉一战成名，被拥护者们称呼为神之子。安葬完妻子后，越来越多的人来投靠威廉，很快他们就组建了一支军队。在威廉的带领下，他们越战越勇，攻城伐债无坚不摧，很快就有了自己的大本营。这个国家有多离谱，法律规定新娘的初夜必须给贵族享受。在国王的暴政下，很多受害者揭竿而起，以威廉为头目形成了一支军队。国王听见出现了反叛军，于是找自己儿子去建立功业，但他的儿子是个玻璃，明明有美若天仙的王妃，却每日沉浸在与男宠的欢乐中。看着不成器的儿子，长腿国王爱德华只能找军事大臣出战。而王妃听见威廉的事迹后，对威廉产生了一些好奇，心想有朝一日希望能和这位盖世英雄见一面。另一边，威廉的名声越来越大，就连苏格兰原贵族罗伯特都来投奔。但随着军队的壮大，士兵的生计成为了一大难题。于是威廉组织狩猎，狩猎过程中罗伯特表现优异，两人还在狩猎过程中成为兄弟。罗伯特也提供给他们部分武器以及一些作战经验，很快长腿的军队就杀到了。但是这场战役很难打赢，对方人多势众，装备精良，如果开战无异于鸡蛋碰石头，一些反抗军看不到赢的希望，很快就有了退缩的想法。就在反抗军一盘散沙时，那个男人他来了。威廉为了稳定军心，他对士兵说道，如果你们现在退缩，也许能过下去，我们是正义的军队，面对暴政我们怎么能退缩，我们现在是在为自由而战。Siete sicuri che non sognerete di barattare tutti i giorni che avrete vissuto a partire da oggi per avere l'occasione, solo un'altra occasione, di tornare qui sul campo? 威廉的演讲让反抗军斗志昂扬，很快大战一触即发。帝国军第一轮使用弓箭，反抗军用盾牌抵挡，虽然死伤不少，但还是挡了下来。第二轮帝国骑兵出击，反抗军用长矛刺杀战马，帝国骑兵很快就战败了。第三轮双方发起步兵决战，在混战中反抗军斗志激昂，帝国兵根本不是对手，反抗军势头很猛。军事大臣见情况不妙，很快就发起了撤退信号。这一战胜利属于反抗军，但他们却死伤无数。这一战后，威廉的名声更大了，所有的士兵对他很信服。在一次次的战斗中，反抗军所向披靡，赢得了一次次的胜利。苏格兰的领地也是一一被他们夺回。长腿最终坐不住，他再次找到儿子，希望他能参战提高士气。但是傻儿子对参战不感兴趣，还推荐自己的男宠当指挥官。长腿气不打一处来，一下子将男宠推下高楼。傻儿子见状，还打算与父亲拼命。长腿对傻儿子失望透顶，于是他找到王妃，希望王妃能够说服威廉和解。因为这一决定，还让他赔了夫人六折兵。她是法兰西最美的王妃，本应该是英格兰王子的妻子，却被老国王占为己有。国家遭受到叛军反抗，还被老国王推出去美色诱惑。王妃见到威廉后，她对这个男人向往许久。王妃主张他受封爵位，得到大批黄金后，好好管理自己的领地。但为了人民的自由平等的理想，威廉发誓一定要推翻长腿的暴政。由于两人意见不合，谈判也宣告失败。另一边，长腿也是不怀好意，在谈判期间悄悄地准备军队，准备对威廉搞偷袭。王妃收到消息后，连夜派侍女赶往叛军领地送信，将长腿计划告知威廉。威廉得知消息后，很快就逃跑了。
回到苏格兰后，好兄弟劝他待在英格兰接受封地，不要试图推翻长腿，但威廉意志坚定，不报灭族之仇誓不罢休。很快他带领反抗军与长腿决战，大战一触即发，双方很快就火拼起来。但奇怪的是，威廉一方的贵族军队却按兵不动，由于敌我实力相差巨大，威廉一方死伤无数。就在这时，威廉看见了人群中的长腿，他骑着战马一路追杀长腿，摘下长腿面具那一刻，威廉懵逼了，这不是国王，而是好兄弟罗伯特。威廉没有杀他，只是呆呆的不动。罗伯特看见军队杀过来，为了威廉活下去，他让威廉骑上自己战马逃跑。原来他们之所以战败，是因为长腿私下与苏格兰贵族达成协议，只要杀掉威廉，双方就百年互不侵犯。苏格兰贵族军为了自己的利益选择放弃威廉，但逃跑后的威廉，他是平民眼中的英雄，很快再次组建了一支军队。威廉的存在已经是长腿的心头刺，为了对付威廉，第二次派王妃色诱他。王妃了解过他，知道威廉是不可能放过长腿的，委身于威廉后就离开了。回到皇宫，王妃谎称威廉不肯罢手，长腿为了对付威廉，再次与苏格兰贵族联手。很快苏格兰派人找到威廉，谎称罗伯特痛改前非，邀威廉前去签署联盟协议。属下告诉威廉，这极有可能是阴谋，但威廉没有办法，要对付长腿没有苏格兰贵族的帮助，他们是无法战胜长腿的。为了一丝丝的希望，威廉只身一人参加鸿门宴。罗伯特见到威廉很高兴，但立马就发现情况不对，一些士兵冲上来直接擒住威廉。威廉被抓后，罗伯特找到他父亲，厉声呵斥让父亲放了威廉，但他父亲解释威廉的自由平等理念站不住脚，贵族们不可能支持他，他注定是失败的。很快威廉就被送往了英格兰监狱里。王妃再次见到威廉，一番劝说后，王妃找到了病重的长腿，他好说歹说希望长腿放了威廉，但是长腿唯一愿望就是威廉下去陪他。王妃见长腿不说话，直接在他耳边轻语，另一边威廉被拉上了刑场，他被各种扔鸡蛋，受绞刑之苦，放下来后还要把四肢扯断，接着还要开肠破肚，但他始终不愿屈服。临死前他用尽全身力气喊了一声，眼睛闭上的时候，他看见了梅伦，梅伦对着他一笑后，斧头就落在了他头上，同时也结束了他英雄的一生。自由并没有错，错的是他生错了年代，那时候的人们已经习惯了封建的思想，人人平等的理念太过于超前，当时的天下大部分权力还掌握在贵族手中，他们不可能拱手相让，所以威廉的死是一个必然。王妃深知这一点，所以在老国王病重的时候，掌握大权的他并没有下令放掉威廉，而是默认了他的死亡。其实威廉也是知道这一点的，所以才选择与贵族联合推翻长腿，但他的仇恨太大，夺回苏格兰领土后，他还想继续侵略英格兰，亲手杀死长腿报仇。放不下仇恨的他，砍头注定也是他的结局。